我也不想啊。上天就是开这么大的玩笑，我每年的父亲节却只能在想象难过中度过。你有过父亲，他非常的爱你。老师啊，老师，如果可以，希望能够见到父亲一面。你不相信他，对吧？我是不相信啊，但是为了你，我愿意相信。